咳嗽超过1周，而且高烧3天不退吗？小心哦，这是梅将军肺炎哦，它又称为会行走的肺炎哦，一旦接触来有70%以上的传染率哦，那抗药性呢更是高达了60%哦。那目前治疗小朋友的抗生素还在缺货当中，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一旦亲吻了宝宝就会中奖了哟，不但可能会咳嗽、发烧、觉得喘，还更可能会造成肾功能障碍哦。3招教你对抗梅将军，第一个，人多的地方口罩要戴好戴满；第二个，眼睛轻轻抱抱，因为它是飞沫传染的，亲一下马上就中招哦。第三个，免疫茶包喝起来，梅将军啊跟感冒一样，它会重复感染哦。黄芪、党参、桔梗、甘草、白术、芳芳还有鱼腥草各5克，加入500cc 的水中煮开之后呢，焖5分钟就可以了哟。你也担心梅将军吗？赶快把影片分享给担心梅将军的朋友哦。